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店小薇，又收到粉丝发过来的一个二修电源，故障描述是没有输出。看一下描述，更换过电源芯片，怀疑芯片是假货，装上故障依旧。已经把这个拆下来的件都发过来了啊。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是芯片问题呢，还是其他元件引起的故障没有找到。翻过底板来看呢，后级、前级大部分的地方都是有动过的痕迹啊。应该说呢，没有明显短路的，我们还是来测量一下，没问题。接下来我们直接上电看一下什么情况。接入220伏，直接上电。测量串联的2颗滤波电容两端电压330，正常稳定。测量输出滤波电容没有电压。看一下其他组，也是没有电压。我们看它这个有5伏正负15伏输出3组电压，现在呢一组没有，证明我们前级没有起正。这3个角呢就是0227电源芯片，我们测量它的第一角330正常，它第二角的接地，第3角是反馈控制端，实测电压1.7伏，非常低。我们看这个电源的这些电容老铁应该都是换过的，新的。接下来我们查一下这个 R16 这个105的大组织的启动电阻，好，把它直接取下来。色环是棕、黑、绿、金，我们来实测一下。已经开路，好了，换上一颗相同参数的，这个正常。换好电阻，再次上电，再来测量0227控制端电压，现在上升到6伏，正常。再次来测量最终的输出，已经有电压了，5伏正常。再来看一下这边输出15伏正常，我们来插座测一下，这路是5伏正常，这一路是正15正常，最后一路负15。正常稳定。好了，这次我们这个电源就算是完美修复了。由此可以看出，老铁换上去的新芯片以及换下来的旧芯片都是好的。维修开关电源呢，我们要深层的了解它的工作原理，对关节点的电压测量呢，来确定故障点，不要盲目去大面积的更换元件，这样子的话呢，适得其反啊。我们视频左下角呢就有开关电源的原理和维修的详细讲解，有需要的老铁呢可以去看一下。感谢大家收看。